很多孩子的一句话其实是在求救。孩子从家婆那回来说了一句话：堂弟很幸福，爸爸换了 Alpha 的车。那一瞬间我很生气，同时也很伤心，因为那句话就好像在告诉我，这一些年所做的一切都不重要。那一刻我真的很想放弃当妈妈。但后来我慢慢静下来，去看看孩子这句话背后的意思，才发现他们说的不是车，而是他们失去的陪伴。当爸爸带着别人一起出门，甚至是戴着耳机，孩子感受到的不是有出去，而是没有被在乎。和他们核对后，女儿说出了不满，儿子是直接哭了。那一刻我更明白，很多时候孩子不是在闹，是在表达他们说不出的感受。很多妈妈不知道的是，当孩子长期没有被理解、被接住，这些情绪不会消失，而是慢慢形成压力、紧张，甚至是反映在身体，像是反复生病、咳嗽、湿疹。所以问题不是孩子体质差，而是我们没有看懂孩子在表达什么。这也是为什么这10年我一直在做一件事，教妈妈看懂孩子的讯号，不只是情绪，也包括身体。如果你也面对孩子反复生病，但不知道问题出现在哪里，不是你不够好，只是没有人教过你怎么看。留言我看看能不能帮到你。